哎，各位大家好，欢迎来各位收看今天的《容易乱乱说》，大家听我随意说啊。那这一次啊，各位应该知道，我前几天啊，我去帮我之前工作的加油站啊，他们的一些地方啊，稍微看了一下，然后啊，做了一些的调整，当中啊，有一个问题啊，这是我们在那边出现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在一个空间里面。这样进来，然后它这边是楼梯，它这个是它楼梯往上，门在这里这样进来，然后这边有一个窗户。那我们呢，在这一个空间里面呢，照道理讲，是不是它是一个密闭空间？哦，它是一个密闭空间，各位要知道，所以说应该啊，它的气场要一致才对。结果我们在这一边量，跟到楼梯这一个部分量，我们发现了这两个区块的气场不一样。这边啊，前面这一边是坐甲向庚。后面这一边变成坐这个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气场，它是出卦，那时候啊，我们遇到这个情况的时候，我就叫站长过来看，说站长来看一下，你的这一个空间啊，其实被一分为二了，那在。这边前面还 OK， 为什么上了楼梯啊？这边的一个啊位置就不一样啊。结果啊，他站长看到的时候，就整个就说：“哎，怎么会这样？怎么这不是要同一个方向吗？而没有电器哦，这完全没有电器哦，任何的电器都没有，就是单纯的一个走道而已。”那这种情况。站长就很迷惘，怎么会这样呢？其实啊，这个就是出现了我们所说的断气窗，就是这个窗户，因为这个窗户啊开得太低了。好，其实啊，人站上去的时候，这个窗户大致上就在膝盖左右。所以说啊，我们以气啊地气而言，地气高不过30，90到120公分左右。那我们只要一上这个楼梯的这个窗户啊，在膝盖左右啊，也差不多30到50公分，那气就会这样上去以后就往外泄出去，它就往外泄了出去。当它往外泄出去的时候，那各位上去二楼的气，你认为会怎样？当然就变少。所以说它一楼啊都是坐甲向庚，从这一个楼梯开始起算，到二楼，整个空间全部都是坐乙向升。那各位你要知道，这是纳的气完全都不一样。这个啊，它纳的是所谓的对气，这个纳的是所谓的坤气，是完完全全不同的两个气场。所以说啊，各位，你认为在这种情况下？这个是他的员工的一个休息的地方，你认为员工的状况会怎样？所以说啊，当中他有一个员工的状况非常非常糟糕，他也不知道为什么。好，这个就是当中的一个叫做散气的现象，这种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叫做断气窗。好，断气窗，因为窗户开得太低了。楼梯间开窗户，窗户开得太低了，所以说造成啊，气几乎被斩断，所造成的叫做断气窗。这一种的比较容易啊，会发生在啊公寓大厦，或者是你是独栋透天的，然后呢，为了要漂亮，采光好，结果在楼梯的转角处啊，去开一个窗户，就开在地上。
啊、哦，就造成了太低的气，直接就泄出去。那这一种情况下，他为了要通风，我问你，一门一窗户，这个门这个窗户能够不开吗？不开的话，它就变成是怎样，很闷呐、啊。那所以说它一定要开，那一定要开的状况下，你要怎么去建立？你不要跟我说要封窗哦，封窗是不可能的事情。冬天或许还有可能，那为什么？冬天会有风吹过来，很冷。那只要在夏天呢，你只要再不开窗，你就闷死了。所以说这一边呢、啊，你会想到怎么做？我当时啊也想了老半天，说这奇奇怪怪怎么会这样呢？它的窗户是左右可以开关的，啊、哦，它是左右可以开关的。那我就跟他讲，你就把窗户从外面，因为它外面它是，哦，这个高度跟人差不多高而已，哦，这个窗户的高度跟人差不多高。我说啊，你从外面。去拿一个亚克力板，从外面封这个窗户，封一半。那在里面它是不是一样可以开关？哦、那这样子、啊、它就可以防止气外泄。那这样子来讲的话，你的一楼跟二楼以上的气啊，才会慢慢的趋于啊一样。哎、欸，各位，这个是相差很多哎、欸。收对气跟收坤气是差很多的呢。对气是在旺方，坤气可是已经到衰方去了。所以说啊，我们虽然不是一个设计师，但是啊，我们用我们命理师啊最笨的方式，最傻的方式啊，从外面把窗户用亚克力罩起来，然后啊。让人站在这一边的时候，最少啊、哦，那个窗户被封的高度最少有120公分以上，那它上面是空的，它就可以在那边开窗户，这个让它散气的、啊、效果怎样降低？好、哦，这个就是啊我们在用的方式，我绝对不是敲敲打打，都叫你把那个窗户干脆封掉算了。那问题要去哪里设一个窗户啊？啊，这个又是公司的，可以敲敲打打吗？不行嘛，好、哦、不行。所以说啊，我们就只有用这种方式。那再来，各位，二楼以上都已经是这个气场了，可是它明明是这个气场，你要用哪一个气场？哦、很多人呢、啊、就开始说。没有啊，他真正的气场是这个啊，我当然要用这个啊，我干嘛用错误的气场？哦、有些人会有这种想法，但是我先跟各位讲，既然你是在那个空间啊，既然知则安之，错误就错误了，就是以错误的气场、啊、去做一个防止的调整。以错误的气场、啊、去找出这个、啊、空间的声望方，再去做调整。然后呢，因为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做？很简单，就是因为它的我说过，这个气场是所谓的八卦里面它已经形成了这个样的情况，所以说它不是按照本来正确的气场去跑出八卦方位，它已经是错误的，那自然而然它错误的方位的时候，它的生气方旺气方就是要以它当时候的错误的气场去抓出来，然后去做调整。当这个房子的气啊要是恢复正常的时候，两个礼拜或三个礼拜再回去看，假如这个状况解除了，它回到正常的气场的时候，那时候我们才会改回原来的正确的气场、哦、所以说各位要清楚，不是啊、哦、你下面是正确的，上面是错误的，那我要以正确的那个气场来做调整，那是不对的，因为它本来就是
八卦，他的八卦方位因为是在这个空间里面，造成他八卦方位已经偏差，所以说他八卦的一个气场就要，你不能够以正确的，因为你正确的气场其实在那一边是已经没有用了，因为他现在那这个后方二楼以上的气场就是整个都是产生这样的情况，你就必须在这个气场里面去抓出他的声望方做调整，然后希望借由错误的气场的力量，你把它翻转回来正确以后，你才开始用正确的气场去调整，不然它会产生什么？它上面的坐像现在就是这样啊，你用这个去吹没有用哦。这个气场在一楼是正确，可是在二楼，对二楼而言，正确的反而是错误哦。哦，所以说各位要清楚这一点，这一点啊也是往往很多人啊，那假如这样，二楼一定也要用这一个来去做，哦，就非紫白非心，然后在那边抓他的声望方，开始再去做气场的哦运用。问题二楼就是错误的啊，你干嘛还在用？对错误的点而言，那个错误的气就是正确的气啊。那对错误的气，你用下面这个来的话，它就是错误的。所以说他们会完全相反过来。哦，所以说各位啊，要清楚这一点。哦，所以说为什么啊，罗盘的功用就是在这里。罗盘的功用在这里，你不能够啊，用你自己的想法，我就要用这个来调整二楼以上的气场。不行，因为二楼现在这个楼梯这边就已经开始产生了一个错误的磁场的时候，你就要以错误的磁场去调整，你不能够以正确的，因为对错误的磁场来讲，正确的磁场反而是错的，它没办法用，就同样的，你在这边是正确的，后面是错误的，你把错误的拿来这一边做调整，也一样没有用。是同样的道理，各位要清楚这一个哦。单单一个调整，还有啊，一个窗户，这个一个小小的窗户就可以让整个气场成为出卦的现象。所以各位，你在摆设的时候啊，尤其啊，你是专门是用理系派的哦，沈世玄空学啊，什么学啊，一大堆的哦，后天派的什么学啊。当你啊量好了方位以后，你按照你的那个盘啊排好布局布完了，我请你好好的啊再拿罗盘量一次，你有可能会发现啊，奇怪，为什么气场不一样？当气场不一样的时候，就代表啊你那个布置啊是有问题的，你的布置已经把气啊破坏的乱七八糟，造成气场啊整个不一致，那这一种的吹旺啊会很危险哦，它会很危险哦，绝对啊不能够啊，那我想当然尔的就是我就是要这样做，这样做啊对理论就是对的，可是啊你根本就不知道你气场都根本已经乱掉了，你这样做下去啊反而啊会害了这一家的，这也是啊为什么各门各派都会互相攻击的原因，哦，你那一个东西拿来这边根本就没有发，而且还让人家家破人亡，有很多会这样，就是因为啊，他没有考虑到气场，气场已经被破坏了。那你那个悲心的理论是一个纯理想状态的排法，也就是说，在不影响气场的情况下，它会有这样的吉凶反应。但是现在已经整个都被打乱掉了，你的气场用罗盘一量就整个不一样的时候，就代表说你那个布局不适合这一个空间，各位要清楚，很多学理气派的啊，到最后啊布局完拍拍屁股走人了，然后过没多久主人公跟他讲，哇，你那个我们出了很多事情，他说怎么可能，简单啦，一定有可能，因为很可能就像这样子啊，前后的气场完全不一致啊，而且这还是出卦，各位之前我有说过出卦是很
可怕的一件事，代表是两股完全不一样的气场。明明就是同样的一个坐像，怎么会有不一样的气场出来呢？那这个还不可怕吗？一个空间里面有两股不一样的气场在跑，那各位，只要在这个空间待久了会怎么样？你可能不知道，我举一个例子，今天啊，你左手拿个热咖啡，右手啊拿个啊冰棒，一边吃冰棒一边喝热咖啡，这样长久下来你受得了吗？哦，假如你受得了，你真的体质真的很棒，但是啊，通常人啊受不了，这个冷热啊差距太大。那同样的，这是两股完全不一样的气场，人怎么可能受得了？哦，所以说各位要清楚这个观念。哦，不是啊，你东西罗盘量一量完了以后，哦，该你的飞星盘你就自己在那边画一画，该怎么摆设，推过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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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推完了以后啊，我跟你说我不玩局了，这个我敢跟你保证啊，几个礼拜以后啊，你就会变好变好。变好，结果啊，你根本就没有在过去再去做另外一次确认，你已经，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这样子摆设的时候，可能就产生像这一同样的空间，它却出现了出卦的问题了。当这个问题一出来了，不要说两个礼拜、三个礼拜，它会变好，它不要变得更糟糕，就很偷笑了。哦，所以说啊，各位啊，要清楚，哦，各位要清楚这个东西。所以说不要啊执迷不悟，在于说啊你的理气啊很厉害，罗盘一打就知道有没有问题的，好，罗盘一打就知道有没有问题的。所以啊跟各位啊分享这一些东西，那各位只要对命理啊知识啊有感兴趣的，可以到部落格啊去看，那里面有我以前的文章，那这一些影片啊我也会上传到 YouTube 跟 FB， 好，各位可以反复观看去得到自己所需要的资讯。那同样的，你只要有命理疑问啊，你也可以在我的影片下方或者是文章的下方啊，你去留言对于命理疑问的点，那我看到了我会啊回复你啊，或者啊是在专门做一个视频啊，说不定你的疑问是大家的疑问，那我就做一个视频啊跟大家解答。那今天呢啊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那下一次啊大家有缘再见，拜拜。